警告你不要再叫我杨蠢猪哦。嗯，杨蠢猪，杨蠢，我好心的见你还要被你羞辱啊！你是怎样有病还更年期到了？你还停留在婴儿期，幼稚，你就是因为这样还没半点男人爱，全身上下没半点女人味，没吸引力，不性感，不温柔，你根本就荷尔蒙失调。你说谁荷尔蒙失调？谁打架是谁啊？哦，你怎么敢说我没有女人味？还敢说我不性感？怎么样？你要干嘛？我要挑战恶魔吗？神经病！只听见你在笑。慢慢的绕着我，不要害我痛醒来。